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上个视频我们用那台3齿头卡座录了这盘磁带，我感觉用那台播放出来声音比较冷，我们用这台机来试听一下完整版哈。传说里有你有我，我们在阳光海岸生活，从日出静静地享受每一刻，让世界为了希望在转动。有些梦不做不可，有些话一定要说，我的心你该知道很久。有一天我要大声宣布我的骄傲，那是我太在乎你的结果。叫你一声My love，亲爱的，是否你也关心着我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该不该把眼泪聚成弯弯的小河流，把爱情唱作歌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亲爱的，是否你在思念着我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是不是不相信童话太美好的结果，不敢来找我？从前有个传说，传说里有你有我，我们在阳光海岸生活，从日出静静地享受每一刻，让世界为了希望在转动。有些梦不做不可，有些话一定要说，我的心你该知道很久。有一天我要大声宣布我的骄傲，那是我太在乎你的结果。叫你一声My love，亲爱的，是否你也关心着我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该不该把眼泪聚成弯弯的小河流，把爱情唱作歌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亲爱的，是否你在思念着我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是不是不相信童话太美好的结果，不敢来找我？叫你一声My love，亲爱的，是否你也关心着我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该不该把眼泪聚成弯弯的小河流，把爱情唱作歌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亲爱的，是否你在思念着我？能不能叫你一声My love？是不是不相信童话太美好的结果，不敢来找我？索尼3齿头卡座录出来的磁带拿到别的机器播放，声音特别暖，非常好听。
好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请点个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